接下来就是我们全球地线的时间了，我们要继续连线给淡江大学战略所的副教授黄介正。黄教授你好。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老师，我们想要请教一下，其实现在以巴暂时都是一个停火的状态，但其实这个停火的协议可以说是非常薄弱，任何有外力介入或是没有瞧好的话，基本上很有可能再度引发战火。而在这一次联合国的声明当中，可能会造成什么的影响，而且美国的角色又是什么呢？基本上美国在这个共和党执政的时候，尤其是川普执政的时候，对于联合国作为一个整体，或者是联合国人权委员会，基本上它的影响力不大，而且它自己本身也不太参与一些人权委员会的会议，所以这个人权委员会通过了一个决议案，基本上只是一个开端，他希望能够进行调查。中间的症结点有两个，第一个就是他是不是无差别的攻击，另外一个就是攻击方肯定是以色列的军队。那么军人，具有军人身份的人对手无寸铁的百姓实施攻击，基本上当然就会触犯到所谓的战争罪。那么现在关键问题在于，联合国人权委员会通过这个决议案以后，到底是如何成立一个调查小组，那能不能够到实际去调查，以色列会不会配合或者是阻挠，都会影响到这个后续的发展。如果我们从比较这个直接现实的面来讲，这个只要以色列不予配合或者是不承认的话，基本上这个调查小组所能够做到的报告可能也是不完整，而且没有办法这个就责或者是降罪在以色列的军队身上。所以它是一个目前来讲只是走了第一步，后面会怎么发展我们还要持续的观察。好，那么再来看到，其实面对中俄的威胁哦，频频秀肌肉，而美国的拜登政府也在调整他军事的因应方式。现在传出说，美国的7150亿美元的国防部预算要协助转向相关的核武现代化，来发展他未来的作战能力。那么要持续来请教这个教授的事哦，包括我们知道，其实现在应对了中俄威胁，之前就有传说，美国的武力似乎跟中国大陆打起来，似乎有点出现平盘的状况，甚至有点微微的落后。现在美国要发展所谓的核武现代化，再加上之前美国裁军大使也在联合国说，中国大陆是快速的累积核子武器，美国也高度关注，会不会最后演变成中美甚至俄国也都变成军备竞赛呢？这个核武军备竞赛一直是冷战时期的一个国际安全的指标，在冷战结束了以后，美国跟俄罗斯双方都有各种不同的协定，针对于射程，针对于弹头，不同的协定去裁减核子武器的持有。那么可是在这个最近几年，尤其是川普总统，这个从过去啊那个小布希总统开始，基本上美俄之间的所谓核武的限缩的条约，以及在川普总统时候对于中程核武条约退出，那么基本上就已经使得这个国际上面核武强权之间的相互制约或者是谈判的一个机制面临了崩解的一个情况。那么当然一方面是美俄之间有很多这个竞争的关系，更重要的是现在后起之秀，也就是中国大陆对于核武现代化投注的预算、经费、努力还有人力，基本上来讲都是速度相当的快。那么但是中国大陆又不在过去冷战时期的框架里面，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变成如果美国没有办法把俄罗斯跟中国大陆加起来重新谈判出一个有关于核武现武的这个发展的相关的条约或者是国际的机制的话，那么自然就会美国会加强他自己的这个核武的现代化这一个部分的努力。另外一个我们最近都看到的消息，就是中国大陆实际上在核武的现代化以及更新一代的这个可以投射核武的导弹以及核弹头等等方面都有了长足的进步。这也是美国，与其说美国是带动军备竞赛，可能
从另外角度来讲，美国是有鉴于中国大陆现在核武现代化的进程加快，虽然它整个弹头的数量仍然远远落后于美国跟俄罗斯，但是它核武现代化的速度会让美国感觉到压力，所以美国才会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仍然啊，不管是疫情或财政压力下，仍然投注相当多的经费准备现代化他自己的核武的库存。好，黄老师，那我想要持续请教说，其实中美两国其实在27号的时候展开了贸易谈判的对话，是美国的贸易代表戴奇对上了中国大陆的刘鹤。虽然说双方其实在部分的声明上看得出分歧还是非常明显，但如果我们是第一次谈，而且用试水温的概念去看的话，未来中美贸易战可能更僵持，或是会有转圜的空间呢？这个美国和中国大陆是世界前面两大的经济体，也是世界前两大的贸易国，所以这种他们只要两国之间产生贸易战的话，就是几乎等同于全球贸易大战。其实在拜登总统还有贺锦丽副总统在竞选期间就不太愿意也不太赞同川普总统的全面的贸易战，那么所以拜登总统当选以后，大家非常清楚，就是在货品贸易上面跟这种高科技的贸易上面应该会有所区隔来对待。只是说美国贸易代表戴奇到目前为止并没有针对美国希望要价以及美国希望讨论的细节以及不同的产业别的区分有没有更详细的规划，目前好像还看不出来。所以我们认为现在戴奇跟刘鹤的第一次的通话应该是彼此互相把这个对方的态度能够摸得更清楚，那么更了解在拜登总统当选以后中国大陆的态度是不是有所转变，彼此之间互相摸底互相认知，这个是很重要的。我们不会从一次的电话误谈或者是美方并没有重大的贸易关税的宣告就认为这个会谈会谈不下去，我觉得这个才是起手式而已，后面还有很多可以继续谈的。好，那就是我们其实也很好奇说，其实现在台湾就是缺疫苗，而现在日本也声明说他们会使用辉瑞而把 AZ 来捐给我们，预计6月份就会到货了，你怎么解读这件事情？有可能是美国在背后间接的推波助澜吗？这个当然不能够排除，一方面这个日本政府还有日本的民众也很清楚，在这个日本311海啸的时候台湾同胞的这个尽力的捐书啊来援助，这个也有很多日本人心存感激。那么目前来讲我们尽量少一点从权谋或者是国际政治的角度来看这个疫苗，不论有没有美国的帮助，不论是日本是自愿的还是被逼的，我们都不需要太过去考虑这个问题。今天关键的是人命，最重要的是我们怎么样能够获得疫苗。大家要有一个正确的观念，就是没有施打疫苗，我防护力是零。那么不同种的疫苗，它的防护力到目前为止都超过50%，所以减少染病的几率，减少重症的几率，给我们紧急医疗系统喘息的空间。就不需要太过去在意日本是不是自己不打给我们打的这个态度，我们现在是先让疫苗进来，然后让我们能够解决，能够尽快的封控住我们蔓延的这个新冠疫情，这个是首要。我觉得少一点面子多一点实质比较重要。好，我们在今天也非常谢谢黄教授接受我们的视讯连线，提供精辟的观点，谢谢黄教授。